来，刘姐啤酒鱼，我知道吗？OK， 欧了 ，OK。你都不柔美。你猜出来没？完全没头绪。什么东西？3个字。我真的不知道是什么。再来一遍，再来一遍。前面要柔美是吧？我尽力了。姐，我没看懂这是什么东西。弟弟给你努力演一下啊。月华妻子。等会儿弟，刚这是咋的？不知道。用唾沫洗脸。太不看了。然后起来以后，羊蹄是怎么回事？加油！再来一遍来。喝多了，捧起了一汪清水。OK 了 ，OK 了。有点像吐了个痰啊。这还像有点像。觉得？你问到点上了，几个字？我只是圆满的演，好吧。天哪！醉。呸！为什么成这样了？再来一遍吗？再来一遍。王菲采访你出来。不是你教我跳一下那个。哦 ，OK。真的好卡，真的好卡。卡边儿晕，然后第2个字，捧，晕捧爽，3个字啊，是动物吧？不知道问题出在哪里。他们这跟大自然走那么近，估计不是鸟啊，什么猫头鹰啊。3个字啊。滑。这竹筏吗？我不知道为什么到你们那边。刘三姐。对呀。刘三姐为什么到你们那是？呸！我想问一下，这是哪一棒出的？看看群众的呼声。出一下我看看。你看这滑，不是你当时是，你这样也行，对不对？哎，我演刘三姐，那这一看就刘三姐嘛，怎么到你们那儿就稀碎呢？主要是感觉那个有点太像跳舞了，你知道？来，咱往后点，太长了，你那个呀，就是得往长了演。
4个字儿。这个开始。好，4个字儿。我从这开始，这什么字？哎呀，好好好 ，OK， 这什么字？大。我指的上面是什么？天啊，然后在这个太阳。啊，好了， 4个字儿。看着啊。你再来一遍。第1个字儿，第2个字儿，第3个字儿，第4个字儿。4个字。3个动作4个字吗？去，完了。可以再来一次吗？哦，啊，这什么玩意儿？我们钢铁侠。没了。没了。你再来一个，再来。哦，姐。感觉好安静的一个游戏啊！又在你这出了什么问题？不是。完了，这彻底飞了，飞了。这是朗朗的第一棒。我弄得老好了，让他整的都没法弄了。 4个字儿，4个字儿，4个字啊！我告诉你4个字儿啊！好了吧，太。变化妻子。第1个字儿，第2个字儿。哎，等会儿四大金刚，4大天王。啊，那谁给我做了个这玩意儿是什么东西啊？王戴王冠嘛。我以为是齐天大圣，我以为捋头发呢。我本来应该给他变一种演法，怕你们根本猜不出来。变什么？拿秦天王，拿蛇天王，拿伞天王，拿剑天王，是我演，绝对是这样演。人是歌手的4大天王。哦，那4大天王啊。来，嘿，找一下那个神态啊。2个字。王菲啊？像吗？不是王菲，你拿我毛干嘛呀？再利用一下嘛。那我不管，我传过去了。啊，你就这么传吧，姐，让他们理解一下。怎么着？ 俩字儿。然后程程借了我这个毛。啊，这还不看明白？太简单了。我已经猜到了，来，赶紧。什么东西啊？我演一遍给你看一下，他的演的很像。我知道是怎么回事了，这不是？他是我也是说，但他不是是吧？你说不是是吧？是，绝对是。不能说，不能说。来，很简单。需要我表演吗？不需要，不需要。不要人演啊，2个字儿，2字儿。他不要我演。你想想，王菲嘛。朗，我们都是表演者，给我们一些表演的空间。那我再演一遍吧。对。你是这么简单？按照这种演法，真是猜不出来吧？我就按照这个演法演。可以。我猜出来我都不演。对。你是要想真的要知道这个演法，还是要不想猜出来？想猜出来。想猜出来哈，那就别听他的。
几个字儿啊？ 俩字儿。太玩赖了。那我咋办嘛？我把毛借你啊！来来来，是神情和表情最重要。是王菲呀、去，这太简单了。太简单了。对呀、几个字？沈阳哥最重要的是神情跟动态、啊。动态啊，动作。王菲。对，恭喜答对了。歌唱心与神情6个字。啊，6个字。啊，6个字。看啊，这是个，嗯。姐，就这么给你演吧。来，大家让我们一起来喊一下口号吧！6个字啊6个字。那边一般会有个小白板儿。来，让我们一起喊一下口号吧！哎呀妈呀！笑了，笑了。老简单了，6个字儿。平时他拿那小板儿对吧？然后口号6个字儿，啊，口号。那是8个字儿啊。杨迪终于成功了，让我们来庆祝一下老哥，你吧。要做一下动作。平时是8个字儿呀。喝口畅清，轻松一下。换成6个字呢？畅清，轻松一下。不对。喝畅清，一身轻。